大家好，我是表嫂。今天我给大家带来一种蟹，叫花笑蟹，长得有点像帝王蟹，但是跟帝王蟹不一样的是，它的腿会比较短，身上有很多很多的倒刺，这个刺呢比帝王蟹要锋利，这个壳非常坚硬，帝王蟹的壳是会比较软的。这个蟹的学名叫做短足拟食蟹，它叫花笑蟹，主要是它的原产地是在日本的花笑半岛，然后日本人是很喜欢吃这个蟹，所以它是日本的四大名蟹之一。可以看一下它这嘴这边是有点像枯枝的那个形状，然后它的这个足呢是不对称的，跟帝王蟹是一样的，左边的这个足比右边的这个足要小，两个足区别有点大，这两个应该功能是不太一样的。看一下它的这个腹面跟那个帝王蟹其实是长得是一样的。我这一只是有5斤重，这一只1斤180，我们今天就拿它来做咖喱蟹吃。那我现在就去找师傅去处理一下哦，水还是很多。这个跟帝王蟹差不多，我水放一点点泡一下。这个是它的膏，你看它的膏很多，然后这个肉感觉比较水，不结实的那种，很水啊，真的水好多，5斤里面已经有2斤水了。应该5斤能净重1斤的喽。关小火，先焖熟，然后收拾。师傅先下筷。今天真的这么好狠的、哦、这个出肉率还蛮高的，感觉这一份还是很大份的哈、哦、对，比我想象中要多。那我先尝一下。这个肉确实吃起来跟帝王蟹差不多的那种口感，但是比帝王蟹要鲜的那种感觉，我是觉得会比帝王蟹要好吃。吃一下它的这个超级大螯，这个是它那个超级大螯剔出来的肉，这个肉好吃，不柴也不水，这个肉口感还不错。师傅多吃，师傅这个蟹我喜欢吃，比小龙虾龙虾都要好吃。哎，这种吃起来脆脆，你看这个腿劈成两半，然后它的肉很多，还是比较惊喜的。我本来看到那么多水，我在想今天又是买了个寂寞。好喝，它的每一个腿里面的肉都很多哈、哦。这个如果喜欢吃蟹柳的话，可以买这个花笑蟹。这个蟹柳吃的我超满足。感觉你今天食欲很好。师傅煮的好吃，我们买这一只900块钱，然后如果在饭店的话，这一只真的最起码真的要1800。但是它这个出肉率可以，我是觉得性价比可以的，900块这一只，这个蚕食蛮好的，难怪它会被称为日本的四大名蟹之一，日本人特别爱吃这个蟹。花笑蟹其实也是我第一次吃，因为它这个产量其实是很少的，所以一般是在日本内销的，所以今天其实是偶然遇到。我一个人我感觉我要干掉这一半，而且我觉得你们如果是帝王蟹的话，也可以尝试一下这种咖喱的做法，特别入味。这个就是吃腿，然后它身上没有什么肉，现在我手上拿的是它的小腿，小腿里都很丰满而且很紧致。我做餐饮已经有快30年了，做真的这个我还是第一次见。我也是第一次，有机会你们可以尝试一下。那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然后这个花笑蟹真的吃起来很赞，然后分享给你们，我们下期再见哦，拜拜拜拜。